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Ella， 这边是 Ella 大尺度。今天我们邀请到一位资深的变装皇后哦。想知道变装皇后背后有多少的秘辛吗？想知道皇后圈有多么的抓马吗？这些你都可以在我们 Ella 大尺度里面找到答案哦。那如果想要看大尺度的影片的话呢，一定要到我们的 Fans 一期来订阅我的频道哦。让我们欢迎阿毅。你好，好久不见，欸、不见我刚老相识，老相识。你刚刚这样子，我完全没认出来。我也认不出来你啦，你现在越变越漂亮哎、欸。他以前我第一次认识他的时候走出来这样子，哎，你来了，这边坐这边坐。那时候跟我说，我跟你讲，如果我不红的话，我就变为男生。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想要听更大尺度的故事的话，还有看更大尺度画面的话，加入我的 YouTube 频道会员哦。那我们现在准备三二一来看一下阿毅现在的样子哦，三二一。真的，可以帮我用美肌强一点，谢谢。对、欸，已经很美了，还想怎么演？那你平常也是男装，不会女装，对不对？跟以前一样。哦，对，我现在就男装。如果你想要走入这皇后圈的话，奉劝你这辈子可能找不到男朋友，真的。为什么？皇后这个圈子，大家会把它认为就是三性啊、跨性，很多主流同志的男生会把这三个联想在一起，他们会觉得说是同一类，对对，他们会觉得同一类的，因为变装皇后也有三性，也有跨性别者，所以他们会觉得说，哦，那你就是爱穿女装的，就是你可能哪一天就会想要变成女生了。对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很多变装皇后都是 gay， 他们只是把这当成一个当成一个表演，他们喜欢展现那个表演，然后漂漂亮亮，然后让大家看到他们表演是很惊艳，但是他们卸完妆之后。就是一个普通的，就是男生。对对，我们就是普通的 gay， 对，就是还会健身。但请大家不要放弃我们这个市场，可不可以？我们还是想要男朋友的。那你大概从什么时候、几岁的时候开始做变装皇后？高中毕展 ，YouTube 那时候，好久了。对，2012年的时候 ，YouTube 就开始有把那个变装后的节目片段放在网络上。对，我就开始发现，Oh my god， 有这个节目哎，我就开始爱上了，就开始搜寻。之后我高中就把变装皇后搬到那个什么我的 B 展上面。对，我这样起码13年了。你那时候弄的时候，应该你是风云人物吧？那时候现在这年代吃香，可是那年代就是台客偏多。那时候我不是穿女装上面表演吗？对，就我朋友他们就说，哎、欸，有一些台客说看你们不爽打你，我说。可以干我没关系，可不要打我。他们有点看不懂男生穿女装在上面，又20公分的那种画面，他们有点 get 不到。对，20公分的那个高跟鞋，20公分高跟鞋，不是屌，不是屌。我表演很爱带那个猛男，我带何正燕上舞台来现场抹油，就是擦身体。如果他看那影片的话，可以播抹油完之后我们在后台哦。我就说，哎、欸，我们可以看你的懒觉吗？他就说可以啊。我们这样就那个 Tiffany 就直接说。很大呢，很好握哦。就另外一个人也摸一下，很大。到我要拍照要摸的时候，他也不急。对，就哦，好粗哦，就是我就这样子护着他。他有用过吗？没有。他是直男吗？直男，直男。不然我蛮想吃的。那会不会有客人想要跟你约炮之类的？说到这件事情啊，我做到了。我没有读这个学校，但我吃了很多这个学校的人的屌。校区附近就是赞。尖的很多，不上翘，干净屌。用一个离子夹，离子夹换到他的吹。重点是往下一推，就往下一推，就是全，就是真的是全。我想说，干，我这是在吃。妓女，我吹他的屌，吹了一个小时，而且我是在冲水，那个监视死角，希望不要看到。我就坐在那个踩脚，他的弟弟就是。掉完不是说以前都是一桌一桌的吗？你。OK， 我们的电脑在后面就有一次我还这样子蹲下去，不会有监视器吗？说得好，我不知道，好像是有的，但这件事情希望逼掉，因为男朋友听不到。有两次的经验，那时候我在台中表演，我们两个都有互相联系。是你在表演的时候认识他？就是网友，他就来找我，就那他就问我说你在哪里表演？那我等下过去看你表演可以吗？身高184，太平洋宽肩，好像还蛮可以。他18是模特，奶狗型的脸。就那时候他就来找我，我就问他说：“哎、欸，那你等一下要去哪里？”他说：“哦，我没有，我等一下就坐在这边结束回家。”我想说啊，
你就要住在这个夜店结束回家。他跟我说，对啊。我说那你来我家住啊。我那时候很破，想说我都认识他了，就快点把他带回我家。皇后的家永远都不会是干净的。说哎、欸，你在这里等我一下，我先回房间整理。我就跟我朋友直接用那个 IKEA 袋子扫我们家化妆品，那扫扫扫，就丢在六袋衣服。我就跟他说你可以来我家了，我就带他上去。我想说一个美丽的故事可以开始，因为我们皇后基本上都是就是大浓妆、怪眉毛，就像那种像神经病一样戴假发。我那时候一卸下来，他就有点没兴趣了，就抱着我睡觉，睡到早上去，就这样子就纯抱。我摸他屌，他也没硬。我应该要女装的，我那时候怎么？我就为了这个直男晕船，晕船到最后呢？我姐妹就跟我讲说，你不是第一个跟她晕船的人，我们那个学妹都跟她晕船，打败那些女生的，因为她只有跟你一个男生睡过。我想说，对耶，她就是身高、脸蛋加屌，没勃起就可以摸到她，她的龟头已经在地，那个在，就是她如果坐着的时候，龟头，在椅子上，就是在床边了，就是你可以感觉到她的龟头已经在床边了。哎，你自己本身应该有遇到很多骚扰。女装现场被骚扰，你还可以有办法拒绝 ？IG 被骚扰就觉得人生好精彩。你 IG 被骚扰过？有，当时呢，那个男生先传，就是狂传照片，传他的屌照给我。因为那时候我就看到有某个皇后有追踪他，我想说，哎、欸，那我去问问看。他就说，哦，这个怪人，不要打给他。我想说，怪人，我这人最爱跟怪人聊天了。就那男生就突然打给我，他就开视讯打手枪。这样在我面前打手枪，他就打啊，这样打。他说他就打字，因为你知道 I G 有个问题，就是你开了视讯你无法打字嘛。对。他没办法打字，他也不讲话，他死不讲话，就他就挂掉。就后面讲说你可以叫给我听吗？我说好吧，这样上班好了。他打第二通，我就这样子，就旁边全部都是我朋友，他们在开始用手机录影。我就好大哦，射给我。我有说，那个人是台湾人吗？是台湾人，也蛮大的。我有影片，很大哎、欸。对啊，就那时候这个男生骚扰完之后，有个男生突然追踪我 IG， 对，就他就不公开账号。他刚开始跟我 IG 聊天的时候都很正常，就是一个感觉像保险业务员的那种，就是文质彬彬的男生。我有说，我想说我的爱情来了吗？早安晚安呐、啊，干嘛？你过得怎么样？我想说好，就跟他聊天，聊一聊，聊一聊。有一天他就突然说，我们可不可以交换 LINE？ 一交换 LINE 痛苦的事情就这样开始了。他一转换来之后呢，他突然说：“你会想要看我女装吗？”我想说：“女装吗？好，这个部分好像也不是说不行。”传来的第一张照片震撼到我，黑丝薄起高红高跟鞋，就是他就只拍这张黑丝薄起高，我觉得哦。高跟鞋看起来蛮不好穿的，转移话题。他说：“对呀、啊，好难穿哦。你想看其他的吗？我还掏给你看哦。”他就把那个丝袜剪个洞，把那个影片传给我。就我想说，哇，这个东西太精彩了，我就立马传给我朋友。他各种勃起，还有打开屌啊、黑丝啊、剪掉的那种都有。你也看到很没 feel 吗？很没 feel 啊，可是我觉得这太精彩了。最后一个就是。我在推特，因为我那时候推特也是用变装皇后的账号，对，就有个男生突然说：“阿姨，我可以跟你做爱吗？”我那时候想说，你先传长相给我。L 理论，高的人是这样子，矮的人是这样子，矮的人都162公分，可是下面有22公分，超大。对对，我不知道这算大吗？还是什么？这是他。对，哎、欸，其实长得还可以。对，可是他下超，他超矮。OK OK。很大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很大？这么长、欸？长哎、欸，很长。而且他握完一只手还有这样的长度哎、欸。我是不是错过了？那时候他现在是猪肉摊的，就是他卖猪肉，他就说：“阿姨，我可以跟你约吗？”他就是开始说：“阿姨，你可以干我。”反正他是传一大堆影片给我，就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没良心的网友们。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的影片外流了，就他就从此之后就不跟我联络了。我在想说，应该不是我传出去的吧？我应该没有吧？我应该只是分享给我的好姐妹，好姐妹应该不会传出去。那你有被他告吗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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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因为他没有露脸，我觉得他应该有传去给很多人，但应该不止传给我。这个屌文没有吃到，真的。好可惜哦、喔啊！在台中吗？台北，我来台北的时候，他是想约我，没有女装可以吗？他说你用阿姨的身份就好，就是我男装的阿姨样子也可以去。我说，
要去的啊，对啊。我们去一个知名夜店表演，就有个男生，就有个哎，像中东的吗？就是印度那一种的，就是要帅不帅的那种，五官很深，但是看起来就是脏脏的那种。我不是说印度人脏，我只是说就是有点印度人的感觉，我没有这意思。他先摸了我另外一个姐妹屁，他说外面有个那个什么一个男生在乱摸我们呢，我就走出去说哪一个男生？就呢，他说他他他，我就说。Baby， 他这样说，你屁股好好摸，假的很好摸，你摸到是海绵好不好？他说这样说，他就跟我说，你屁股你就可以干，站在我后面一搓屁，就是我们变装皇后都会穿这个很厚的，对对对对，穿四层，你摸这个屁，这个可能做到都。很崩，对对对，很崩。他就说回家了，我开房间，好，先摸摸看他懒觉，呼吸就这样。这么小吗？对，就勃起就这样，就我就摸摸摸，一直摸，他怎么都不会硬哦。我那时候就想说，算了，你硬不了，我也不想要跟你玩了。我到哪里他到哪里，他就一直想要约我嘛。就我就刚好有一个三姓姐妹，就是哦，真的感谢他，叫 Big Banana 阿姨交给我，他就把那个男生默默的带走。我一下去手机一来，他在帮那男生吹的影片传给我。Hello， 就是你姐妹，我是没有设想，那时候就是没有，我跟你没有那么熟啦，是不用传给我的。男生，好了，如果想要支持小 Ella 的话呢，想要听更劲爆的故事，看更大尺度画面的话呢，记得要订阅来加入我的 YouTube 频道会员哦。那如果想要听到一些更新三色的 AV 内容的话呢，记得要订阅我们的 Fans 一期哦。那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阿姨的话呢，记得要去订阅她的 IG， 或者你自己本身有经营 Twitter 吗？謝謝有，推特很无聊，我推特就是分享一些帅哥的屌照而已。对对对。哦，那没有什么好看。对对对对。好，那我们下次见哦，拜拜。拜。我的云端全部都是那个体育员的外流影片，你要看吗？好想看，大家可以看吗？可以看，可以看，可以看，可以看。对，哎，在主题下讲话。好，大家给我看。对对对。你先把那个体育员的挖出来。可以。